好天就祝福来年。有一个天气真好的冬天，狗兄无用来看热人事物。有一只杜尾仔的巴肚摇甲咕咕叫，伊对边仔边过，开嘴高兴讲：真歹势，敢会当互我一寡食的物件咧？狗兄问杜尾仔先生：你是安怎热人无摕一寡食的物件咧？杜尾仔讲：我热人无用唱歌、佚佗，无时间抾。狗兄讲：好天就祝福来年，你热人顾唱歌、顾佚佗，无摕到食的物件，冬天当然无物件通食。